如果互联网巨头全面控制了全国的社区团过后，后果将是怎么样的？很多朋友只看到了其中的一面，没有看到背后的另一面。我们先说大家看到的，一旦大的平台进入了社区过后，周边的菜场或者是周边的水果店和蔬菜店都很难生存了。你要么加入他的平台，你要么就被关门。为什么呢？他用烧钱的模式来砸流量，让周边的老百姓都习惯在他那儿购买了。一旦形成这样的一个趋势，你的订单下滑，你的采购成本、房租成本、人力成本都摆在那儿，所以说你根本很难赚钱了。一旦小商小贩死掉过后，接下来大的平台可能开始控制定价权了。也就是说，后续涨不涨价由平台说了算，因为你老百姓没有第二个选择了。所以说我们看到前面咱们老百姓占到的便宜最后都要被吐出来。第二个方面是很多朋友看不到的，这其实是我最担心的。当社区团聚合了巨大的消费流量过后，他们会向农业产区去采购，不管是菜农还是果农都会被他们压价。这一压价的背后是非常垄断的。为什么呢？他们掌握了消费大数据，他们呢也控制了扁平化的流通，也就是说整个的产业链他说了算。那么农民怎么办呢？你要么就卖给他，低价卖给他，要么就滞销。很多朋友就会问了，其实原来新发地的菜贩子不就是这样的吗？其实新发地的菜贩子没有这样的规模，没有这样的供应链的强势，也没有大数据和消费数据的控制能力。所以说一旦社区团控制了前端的消费的大数据和流通过后，接下来最遭殃的是什么？老百姓、菜农、果农。这一点呢，今天的农业产区还感受不到。如果一旦形成了寡头经济垄断过后，不管是城里面的老百姓还是农民都是受害者。今天的互联网工具是为老百姓谋福利的，而不是让老百姓上你的套路的。